我怎么没有？啊！你这血压怎么还上去了？爸，你误会了。夏老师，往后啊，别叫我老师。是，宇哥。我那事儿怎么样？你的奶奶。你能做高远女朋友吗？ 好，张正阳。站住！我家已经容不下我了。再给你一把。嗯。那么回去吧。那咱们就帮他实现这个愿望。 你想让高远留下遗憾。